朋友们，咱们今天摘这个花啊，不叫摘这个花啊，给这个修理一下啊。你看我这个没有，来看看平底啊，没有孔，看得见吗？没有孔的啊，少浇水就行。我是室内呀，然后这个叶片被小鸟给叨了一下。我这个呢，我把它慢慢的摇下来。为什么要摇下它来啊？想让它发展点那个什么侧芽，但是这个好像摇的不好啊。下面这一圈我准备原本是想剪下来的，让它保留杆子啊。但是我发现这个浇水浇多了，摇的不好啊。我们要想让它爆侧芽，就让它就这样慢慢的摇下来啊。我一点点试试啊。然后解答一下啊，最近感冒了，嗓子不舒服，跟平时说话不一样了。我的花盆所有的都不打孔啊，唯一也有几个有孔的啊，有孔的那个就是，要不然特别漂亮的，要不然就是大盆栽啊。哎，对，这样摇下来对这个杆子爆杆子上爆花好看啊。看看我这个，前段时间摇下来的，看得见吗？然后你看这儿就爆出来两个小崽崽啊，但是这上面为什么没有呢？不知道啊，这也很随机性的啊。我们要想让它杆子上爆崽，就把叶片摇下来，然后叶片啊，看见这样的，基本这个伤口都很好的，这个就可以那个叶插啊。但是我一般叶插我就扔到花盆里，随它自己发展。但是我现在我也不想叶插了，叶插的苗子长得太慢了，买人家那个大盆的多好看呀，是吧？你像这些的，我就直接扔到花盆里面，不管它。该浇那个大花浇水的时候它就浇，大花不浇水的它就不浇。你不把它当回事儿，它就那什么了。然后这个顺着叶片的它生长的纹路，哎，一个挨着一个的摇下来，基本就你看这个伤口都挺好啊。这个大家又说让我毁了啊，没事的，这个一到了秋天开始生长的季节了，咱们就要修理一下它。然后我最近不是老想出杆子吗？出杆子的原因就是这样好浇水，不容易。你看下面这就是自然干的叶片啊，我给揪下来看看啊。放这边。哎呀，最近老感冒，1个月了也不见好，今天终于爬起来了。好，这杆子发黑啊。哎，咱们看看啊，专家说啊，咱是不懂。你看下面这圈黑黑的叶子杆子啊，这个就是咱这个干叶片录下来的，上面就是咱随机录，就是直接录下来的。有人说这样的杆子好，但是我也看不出来啥区别啊。看看我这个啊，刚浇过，这样的花就不用浇它。大家都问我多长时间浇一回水啊？我得找一个啊，多肉啊，咱再说一下，浇水不弄时间。你看这个叶片，你看这个薅下来的叶片特别硬，就没必要浇水啊。我这个先放回去啊，我再去找。这个，我这个下面都是没有孔的啊，都无孔，这个没法让人看啊，要不然沙子都掉下来。你看我这个叶片，你看这个叶片都蔫巴成这样了，但是我暂时也不浇它，这个就是想浇就浇，不想浇还可以不浇。然后这个蔫巴到什么程度？我看我有没有啊？我最近都浇了一遍。我看看挨个摸摸啊，还拿我这个漂亮的。你看这个也是，叶片都蔫巴，不过这个我新栽的啊，都蔫巴成这样了，咱也不浇它，开始就爆心了啊。它可以消化它这个的叶片，所以多肉啊，尽量不要浇水。比如说像我这个啊，你看这个叶片是有一点最外层的叶片有一点发软，但是不用管它，我浇水也就是浇一点点。
所以呢，它这个你看，可能我最近下手多了，还有点要徒长的意思啊。多肉不需要多浇水啊。然后我把鹿角海棠，我发现栽到这个里面挺好看，慢慢的让它那个。这个我想着多浇点水，让它抱一下这个小侧芽，最后呢，让它长成小老桩。以后我的鹿角海棠我尽量都栽到这个里面，但是目前没有这个瓶子了啊。哎，我看看，哎呀，这个来看看这个啊，你看我这个都没有底孔啊，底下不搭孔。你要是不是室外的话就没事。然后你看我这个叶片，啊，这个我要不然撸它一下吧，这个不用长杆子，我从最下面一层啊，你看它蔫巴的还那什么，这个有人说这么大一个花你就毁了啊，其实不是的，我们把它揪下来以后呢，它这个杆子上基本上就会爆侧芽的。一颗变多颗，或者一头变多头，是很漂亮的啊。小花、小草和小孩都需要修剪的啊。哎，然后我待会儿挑几个刚才那个花的叶片，给它扔到大花盆里面。不想培养的太多了。哎，像这样薅下来的叶片，基本都可以培养小苗啊。我待会儿扔到大花盆里，活就活，不活就拉倒。然后我把我那个白莓也栽上了啊，待会儿看看啊，效果也不太好。你看这下面，这就是叶片消耗的。多肉基本不怕死，除非干的特别厉害了啊，然后可以净一下盆，直接把它弄到盆里面。我这是浇了水的，不管它了，还湿乎乎的。哎，这样就。这样怎么浇它也基本上不会黑腐的，除非你在水里泡着它，土壤干透了再浇就不会黑腐的。来，人都说你这个没有孔养不好花，我觉得还行啊。你看这个都蔫巴成这样了，多大的花盆没有孔，这个应该给它换一个盆。但是呢，我看长得还行，不管它了。然后看看我这个白莓啊。这个白莓来的时候有点发霉了嘛，也行，我觉得还能活啊，让它自然生长去。最近买了一个这个，他们说这个叫雨滴，又有这个是老桩啊，花了我7块钱呢。但是来的时候就这样了，花不怎么样，但是这杆子也不错，蔫巴，修理修理，过2天再栽它。好了，拜拜，朋友们。